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今天收到一个网友寄过来的一个格力空调的变频版，他说是显示16，寄过来了，要我给他修一下啊。今天收到了，我们一起来维修一下。好，这个就是那个网友寄过来的这块板子啊，是一个格力的外机板。然后呢，里面放了一个纸条，写的简简单单一句话：开机一会儿出现16。然后这个板子呢，应该是没有修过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他拆的时候给我发了照片啊，我是看他从机上拆下来的啊。但是呢，我们看这几个螺丝啊，似乎是拧过的啊。但是这上面装的这个模块以及这个整流桥等等都是没有被焊过的啊，只是螺丝被拧过啊，可能是他自己拆的看的还是怎么的啊。那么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就来上电测试一下啊。我们接上这个检测仪啊，我们来上电测试一下。好，我们这个检测仪的线连好了啊，这边这个电感也连接好了啊，我们开机，我们代替内机检测外机啊，我们确认啊，稍微等一会儿啊。这里呢顺便跟大家说一下啊，因为有很多网友私信我呢，要我修其他品牌的这个变频板啊空调啊，因为我暂时的话只有这个格力的这种测试仪啊，其他牌子的没有，那就没办法修啊。因为这个格力的话是，用的比较多。第二是格力的这个板子呢，如果不修去买的话呢，比较贵。像这个美的的话呢，这个板子是比较便宜的，买新的。所以说呢，在其他一些比较冷门的呢，就更没有了啊。一般的话，也就是修变频板的话，都是修这种格力和美的这两种啊，因为这种保有量比较大。好，我们再继续等一会儿。好，我们等了几分钟呢，这个故障现象出来了，16确实是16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测量一下这个通讯电压。那么这个通讯电压呢，它有一个几十伏的电压，它是怎么产生的呢？它是通过啊，大家可以看啊，这里是零线，这里是火线，这个火线通过这几个电阻呢之后呢，线流之后通过一个二极管整流啊，就是一个半波整流，产生的一个几十伏的电压啊。我们直接来测一下这个电压有没有啊？现在不忙关机。我们一指标笔接这里啊，我们另外测一下这一点有没有电压啊，3点几伏啊，这个应该不正常啊。我们再测一下这个，它应该是这个啊，这两个二极管，具体不知道是哪一个，我们都测一下啊。这个是没电压，这个是3点几伏。那么我们来测一下这个，我们测一下这个。火线吧，零火线它应该是220伏，我们测一下看。我们发现这个220伏的电压也没有。我们再看一下我们这个端子上面啊，这个接线端子上面正不正常啊？这个电压，啊，这个电压是没问题的，220伏。为什么会没有电压呢？我们测这边的话，发现也是没有电压啊，也是没有电压。这边也是没有电压。那么我们要看一下啊，因为它这个你看这个线啊，它是下去了，因为下面还有一个滤波板。我们把这个拆下来看一下，为什么这个上面没有220伏的电压啊？那么这个220根本上没上来的话，那肯定不会有通讯电压啊。我们先把这个板拆出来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板现在拆出来了啊。大家看下面是一个滤波板啊，就是一个交流滤波板。那么这个零线进去之后呢，最终也要从这里出来。这个火线从这里进之后呢，最终也要从这里出来。我们可以用通断档量一下啊。首先测量一下这个零线，这是没问题的。我们再测一下这个火线。啊，我们发现这个火线根本上就没有，就是开路啊。我们再测一下这个保选。我们现在发现这个保选也损坏了啊。那么这个保险损坏呢，肯定不是平白无故损坏了，后面肯定有短路。那么我们就要查一下这个变频板的几个大功率元件，就是这个模块、桥堆以及这个PFC 的这个功率管啊。大家可以看啊，这里有个虫子啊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个虫子啊，刚才发现这里有一个虫子啊，有可能是这个发财虫啊，搞短路了啊。我们把这个虫子先清理一下。好，我们刚才所说的这个功率元件呢，就是这4个东西啊，模块、二极管，这一个 MOS 管，这里一个整流桥，我们挨个来测一下看啊。我们直接用风鸣档测有没有短路就行了啊。
好，我们现在这个整流桥短路了啊，那应该这几个元件应该也短路了，我们测一下看。哎，好像这个还没短路，我们二极管档看一下看啊。啊，这个墨水管是好的啊，那我们再测一下这个二极管。二极管也是好的啊。那么最后就是这个模块啊，模块似乎也没有短路啊。我们测一下这个模块也是没问题的啊。好，我们刚才测量的啊，这4个东西呢，就是这个整流桥有问题。那么由于时间关系呢，我们下个视频呢就来把这个整流桥，给换掉，然后把这个保选啊换了，我们来上电测试一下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